为止呢，也只有两场比赛呢没有交出安打，现在面对王建立球速是真要一坏。这球偏高的球扫到了在左外野方向，不用看的，这个球要出去了，全垒打，大号的全垒打。这就是失头球，这比赛外角的位置，结果他很明显的是跑到内角偏高的位置，所以也付出了代价。这球毫无疑问的啊，是一个严重的失头，这也就是说明王建立今年的投球的内容，就是失头球过多了。陈金峰敲出了一支阳春炮，在二局的后半。让蓝队雄队的先制得点，目前取得1-0的领先。这支全垒打是陈金峰今年球季的第13支，同时也是他下半球季所出现的第7支的全垒打。下半球季所出现的第7支全垒打，本季的第13轰。对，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哈，这个投球的位置的一个，再看看哈，只插球投在这个位置，希望的是这个位置，哦，所以这样的一个落差形成的全垒打。所以成也是直插球，败也是直插球。有时候就线上有跑者，陈金峰上来打击，第一个球是一个好球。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左半边方向，这个球又要出去了，非常非常的深远，再过去又是一支全垒打。打不到，又是打到没有人守的地方。今天3次上来都打到没有人守的地方，就证明说他为了什么是铁票。只要他身体健康啊，为什么中华队一定需要陈金峰？原因就在这个地方。单场的双小炮，在第一个打席敲出全垒打，第三个打席呢又出现全垒打，单场的双小炮，今年球季第2次单场出现双小炮。前一次呢是在4月25号上半球季的时候，面对严志忠以及潘忠孝对米蒂亚暴龙队那场比赛，四月被咬中啊，带出去的距离是非常的可观了啊。原本只差1分而已。哦，这个球真的是啊，击得实在是太好。3分打点的全垒打啊，这一局呢又攻下了第4分的。现在比数呢，就是只要这种中心打者用甜蜜点咬中球心，仰角够的话，几乎就是留不住。这一棒打成了在左外野方向，又要出去了，三响炮，三响炮，三响炮啊！这场比赛陈金峰所出现的第3支全垒打，单场4支4，三响炮，陈金湖又要来放烟火了。哈哈，真厉害！哇，也篡位成功了哈。哎，对，穿越成功，赛前开打落后2支，但是这3支全垒打要记在上半季的啊，所打出来的全垒打。再来看一下，哇，真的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啊！挥棒的速度实在是太快，而且完全咬中球心了啊！再看一次陈金峰的挥击。哇，重心保留得很好，咬中球之后的力量的延伸也很完整，这几乎是一个平射炮，而且过得还蛮远。第一个就是，哦，直插球啊，偏高被咬中。啊，第二个我们看哈，是外角球，也是被扫中。这个球呢是也是跑到稍微中间的。